哎呦，想咬人是吧？还，哎呦，怎么互相打起来了？还，这个放手靠近，还想咬我？这小家伙已经进入叛逆期了，开始叛逆了，连我也咬了。这样子越逗他们，他们就会越咬人，所以不能这样子逗他们的。你看，哎呦，这样子假装让着他，他胆子就会越来越大。看到有东西来放，他就会攻击。就你两凶，你看老大，怂的站在那里一动不动。这奥闪是不是比较凶一点的？可能这两只是母鸟，那只是公鸟，母鸟就会凶一点。你看，哎呀，它把羽毛鼓起来，很可爱。这两只小家伙很好玩。哎呀，它真的用力咬的，看。咬人还挺疼的，我是你们的主人呐、啊，连我也咬啊！啊？咬我是吧？看我怎么收拾你了！舒服吧？快睡着了，再给他们喂点奶，来，吃奶了。现在不咬我了，有奶便是娘啊！来，给你，还咬我不？啊？来，老大，老大已经46天大了，这两只小的也有40多天大了。会自己吃东西的，今天泡的蛋小米饭给他自己吃，吃了很多了，可以给他们安排笼子了，再过几天给他们安排个笼子，要不就把他们放到上一窝的一起。好，关上了，不逗他们了。